热点资讯，时事点评。大家好，我是小爱。23日，中国自行研制的可回收技术验证火箭长征12A 发射升空。这次发射获得了基本成功，火箭将载荷成功送进轨道。但本次要验证的火箭一子级回收重复使用试验未能成功。长征12甲火箭由航天科技集团第8研究院研制，是国家队首次主导开发的可重复使用中型液体火箭。整体外形虽与2024年首飞的一次性火箭长征12号相似，舰体直径同为3.8米，但二者核心技术路径截然不同。长征12号采用传统液氧煤油发动机，而长征12甲则是液氧甲烷。一级并联7台由民营商业航天企业安徽九州云建公司研制的龙云液氧甲烷发动机，单台海平面推力约70吨，具备32%至106%宽幅推力调节能力，专为回收着陆阶段精准减速设计。这是航天国家队首次在主战型号直接采购并集成民营企业主发动机。此举不仅大幅压缩研制周期，更开创了国家任务与商业配套深度融合的新模式，是一次体制与技术的双重突破。长征12号甲火箭全长约60米，起飞质量433吨，近地轨道运力约12吨。一级配备山格舵、边条翼与4点式着陆支腿，具备完整载入与垂直软着陆构型。配备了2款整流罩，分别为4.2米、5.2米直径，可根据不同任务进行适配。任务回收场与民营蓝箭航天的朱雀3号一样，设于甘肃武威市民勤县，距发射场约248公里，回收坪直径115米。据现场遥测与卫星图像显示，一级火箭在与2级分离后，初始载入姿态正常，但在最后2公里高度阶段出现异常偏航，发动机推力响应出现延迟，点火未能有效修正轨迹。可能是由于舰体下落速度太快的原因，发动机喷出的火焰居然反转向上，包围了整个舰体。再加上强侧风干扰了山格舵的姿态控制，最终一级火箭以较大倾角高速撞击地面，现场腾起蘑菇云，残骸散落在回收场2公里半径内。长征12甲虽然没成功，但也不是毫无收获。它验证了液氧甲烷燃料的适配性，还测试了天枢导航系统的高精度制导能力，最后的落点也没偏离回收场太远。就在不久前，中国民营蓝箭航空的朱雀3号火箭也进行了可回收火箭发射验证。也像这次一样，虽然成功将载荷送上太空，但未能回收下面级，只能基本成功。2型火箭都撞上了可复用火箭技术中最险峻的关隘：载入段发动机重启与末段点火燃烧管理。火箭垂直着陆回收与火箭发射升空时的情形截然相反。发射阶段，发动机在舰体尾部，此时火箭顶部被整流罩包裹，带出大气层后便抛罩，进入近乎真空的轨道环境。整个过程，发动机工作于设计最优化的顺风局，而回收则完全不同。一级火箭完成使命后，需调转姿态，尾部变头部，以超音速扎回地球。此时，它不再是推着空气走，而是被稠密底层大气迎面猛击。发动机喷口这个本为向后排气设计的结构，此刻暴露在高速气流冲击之下，直接顶着大气阻力喷出的反推减速火焰，与未按气动外形优化的舱段共同构成一个高阻顿体，承受着剧烈的动压、热载与气流扰动。另外，要实现软着陆，发动机必须在极端工况下精准重启。此时，推进剂处于微失重、低温、部分气化的混乱状态，点火环境远劣于地面或上升段。液氧甲烷虽结交少，复用潜力大，但再点火却对时序、压力、混合比极度敏感。一旦多台发动机并联点火不同步，或推力调节滞后，减速窗口便瞬间关闭。长征12甲的问题很可能就出在这里，
再入点火阶段部分，发动机未按计划响应，导致速度未能有效压降，后续姿态控制与着陆窗口被彻底压缩。长12甲回收的失败，把球又传到了蓝箭科技这边。朱雀3号火箭很可能在未来几个月后再次尝试可回收试验。若第二次试验成功，那将会成就一个创举。而即使失败，也不用担心。2026年，天兵科技的天龙3号、双曲线、星云系列火箭等都要尝试可回收火箭的发射。从3.35米到5米舰体，从液氧煤油到液氧甲烷，从垂直起降到网绳捕获，技术路径百花齐放。长征10号乙、长征12号乙等国家队复用型号也将于2026年密集首飞，已经在测试海上回收系统，未来还能适配更大的载荷需求。在中国进行长征12号甲发射的前一天，日本鹿儿岛县种子岛宇宙中心被寄予厚望的 H3 型火箭8号机升空后不久，第二段发动机突然提前停止燃烧，推力瞬间归零，最终导致发射任务彻底失败。无独有偶，12月23号上午，韩国民间运载火箭企业 InnoSpace 的首枚商业运载火箭韩光纳米也在巴西阿尔坎塔拉航天中心发射升空。不过，火箭升空后不久就被捕捉到疑似爆炸的画面，发射以失败告终。这就意味着在24小时内，中日韩在航天领域上同台竞技，结果是日韩惨败。在航天领域，日本可谓野心勃勃，甚至还准备建立一支宇宙作战集团，在未来打响太空战争。H3 火箭是日本倾举国之力打造的大型基干火箭，设计之初就是为了接棒日本已经退休的 H2A 火箭，希望抢夺被马斯克 SpaceX 垄断的国际商业发射市场。这款火箭自首发开始就问题不断。2023年2月首次发射，因一级发动机电源系统异常，倒计时结束后紧急终止。同年3月第二次尝试，又发生2级发动机点火故障，搭载的大地3号卫星坠毁。直到2024年2月第三次发射才终获成功，随后迎来6连捷的短暂高光。但好景不长，2025年12月7日，因2级舰体惯性测量单元异常，不得不推迟发射。12月17日，又因冷却水注水设备流量不足紧急叫停。当时，工作人员已经完成了倒计时，但火箭并没有点火升空。随后，发射场内传来广播，收到停止指令，因设备方面出现异常，近日发射终止。当时，日本还在直播火箭发射，场面一度非常尴尬。观看直播的日本网友纷纷甩锅到中国这儿来。然而，最终的结果也很对得起前面2次的故障。H3 火箭累计7次发射，2次失败，成功率仅71%。与中国新一代大推力运载火箭长征5号相比，H3 火箭的差距堪称悬殊。长征5号常规构型全长57米，心级直径5米，比 H3 略细，但起飞重量介于859吨至879吨之间，远超 H3 的574吨。运力方面，长征5号近地轨道最大运力突破25吨，地球同步转移轨道最大运力达14吨，而 H3 的近地轨道运力仅为长征5号的66%，地球同步转移轨道运力更是只有46%。技术稳定性上，长征5号的表现更为亮眼，仅在2017年出现过1次失败，问题解决后便持续稳定发挥，先后圆满完成嫦娥5号月球采样返回、天问1号火星探测、中国空间站核心舱及实验舱发射等重大任务。截至2025年，长征5号累计17次发射，16次成功，成功率超90%。H3 火箭以更大的心级直径，却只实现了长征5号60%左右的运力，暴露了日本在大火箭整体设计上的明显短板。
而1级、2级发动机频繁出现故障，则说明其动力系统可靠性存在严重不足，反映出日本航天产业在整体技术实力上与中国存在巨大差距。而从两国目前在航天方面的投入，以及相关产业链的发展和人才培养的情况来看，这种差距还会越来越大。